最后，咱要请咱伫民众这前的时做这个上久长的游锡堃游议长，替咱讲几句话，各位钢琴。我像恁社长甲负责，咱只新任的张严的社长甲负责，高书记甲负责。我就无一一称呼吼。各位前辈、各位先进、各位为台湾建国独立伫拍拼的各位女士先生，台湾人大好。今仔日咱来参加咱台湾社。这个新赴任会长交接，我感觉真欢喜。台湾社伫红衫军乱台湾的时阵，担任真重要角色。尤其我会记伫总统府办迄当阵吴社长，伊创社无偌久。这个我伫美国特别赶到迄天。这个转来参加迄场，互台湾这个要支持阿扁啊。伊当初阿扁的政权，就讲阿扁总统，伊个人会使讲岌岌可危。迄场为主，这个阿扁就当这个总统，做甲这个议员入议员。除了台湾社甲北社过去的这个贡献其他的这个社贡献之外。我甲张延宪即摆新的这个社长，我俩熟悉差不多一阵。20年前，我1989年底当选县长，9库开始画出文化的观。各位也知影，迄当阵这个政治这个台湾改良，改良才第2年、第3年。迄当阵若是文化，就是学做中国。文化这2字上面已经关上中国2字，也是中华2字。若是台湾下边决定是加民俗，袂当加文化。迄当阵议员开始为着要建立台湾主体性，所以讲开始推动台湾文化的关。所以讲做真济甲台湾文化有关系，其中就是一个叫做宜兰县县史馆。1992创办，但1991就开始准备是1989，1990就开始准备91、92开始成立。迄个92成立的县县史馆的总编撰，就是我，就是即摆咱的张延宪这个张馆长，就为伫县县史馆伫伊这个主持之下。做了真好，各位人去到宜兰县政府，宜兰县史馆是放伫宜兰县政府上重要的所在，去一个县史馆真水真水。我真感谢张延宪馆长迄当阵对我的帮忙，迄当我一个小县的县长这个伊会当来这个斗帮忙，真是足无简单。宜兰迄当阵还没有比北国。迄个高速公路，所以讲足远的足远的真感谢你们。我就拄则前辈3位前辈拢有讲到这个台湾独立建国，也是台湾主权。我伫遮要甲大家分享最主要讲，我伫民进党内底一直主张推动大家爱经营国会过半，因为即摆咱要追求国家进程偌好。独立也好，建国也好，不管你要追求要互台湾变做一个新的独立的国家，这真济手段，真济方法。有的人做社会运动，有的人主张爱公投，有的人爱主张爱来拍拼进入联合国，足济种做法落去为台湾伫拍拼，但是各位应该。这个拍拼拢需要，但是上核心的是拼国会过半。上核心的是拼国会过半。国会过半，总统当选当总统胜选当然真重要，但是
去我感觉台湾啊，要早期变做正常国家，高回过半比总统胜算更加重要。因为咱过去两蒋时代一党专政，迄当阵啊概念，总统啊讲一声，所有大家拢爱配合，所以感觉总统当选，总统无所不能。但是咱经过民进党8年的执政，各位应该知影，总统啊拄着朝小野大，安尼足钱代志啊是无法发挥。当然，咱若回顾这个民进党执政的8年，做真侪代志，包括雪山隧道完成，台湾高铁完成，包括宜兰河哦，中科高雄的自来水。高雄自来水甲基隆河是30年未解决，拢伫民进党的手头。雪山隧道是疫情起来，伫民进党的这个手头解决。这当然伫行政院、行政机关会当处理的，当然拢真顺。但是啊，讲到转型正义，讲到国民党当选要还财于民，哦，讲到台湾主体性建立，甚至讲到国高中。啊，迄个学生的地理历史课的，这就拢袂发去，拢无法度去受到国会的支持，就是这款。所以讲，因为咱朝小野大，足侪想要做的代志，无法度通做。但到尾啊，大家批评讲，啊，你民进党执政，啊变啊做8年，啊转型正义也无要做，伊是转型正义要做，这人讲来这回头长啦。杜正胜是个面是足明的利嘛，虽然你足拍嘛要做，但是国会无可能我做。所以讲，天总统胜选，安尼无够。而且有一点讲伊，包括即马民进党有一个迷思，拢感觉讲总统胜选上重要，因为总统胜选会当安怎。啊，我拄则讲，朝小野大，安尼要是我发挥。所以我国会过半比总统较重要，因为总统胜选，国会无一定过半。但是咱国会你若经过半，总统要胜选加介简单，莫讲100%，至少90%总统可能胜选。国会若过半，啊，伊总统无法度胜选，各位，国会要捍卫国家主权，足简单的啦。所以讲，只要咱啊民进党有法度掌握国会，安尼不但要赢总统胜选，总统胜选会水到渠成，甚至咱即摆开始经营国会过半，每一区拢想办法上拍拼、上济资源去经营。安尼包括明年地方的选举，7合1选举，咱嘛会带动，因为有经营国会过半，会当带动7合1的胜选。所以讲，国会过半是关键，是核心。是上重要。英国国会有一句话，伊讲国会万能，国会万能。英国国会除了把蓝变女变蓝，我都之外无所不能。伊是即摆包括查甫变查甫，查甫变查甫，即摆啊，伫法律上嘛拢会使。所以讲国会万能，国会若过半，各位，咱就是法律。全国也未达到修宪门槛，咱做条法律拢会当伫国会过半来修改，所有的要互渐要互想办法，互有台湾主体价值观的落实，拢有法度达成。国会若过半，民进党加台联党，国会若过半，国民党内底嘛是会问题。所以讲，迄当阵啊，变做台湾主体性。即摆拢去爬起啊！国会过半了后，咱就开始会当五领，会当开始会足顺的。迄个台湾主体性、台湾价值观的这个建构会解顺。再来就是，当然有人会讲，国会嘛足困难的，足困难。各位，无，逐项拢困难，台湾人变做国家，逐项拢困难。国会过半，即摆43席，包括台联党，咱若搁拍拼17个选区，锁定17个选区去经营，我加就60席，60席内当当选，挑60席都稳定过半。那稳定过半了后，
咱足侪代志会当做，甚至一人讲，对台湾主权有无共款的看法，对台湾要独立建国有无共款的手段，有个人讲就爱公道，所有这个人，不管台湾地位顶，也是讲即马有独立，也是中华无晓得中华民国，晓得台湾是主权独立国家，讲因拢共同同意公投了后会当独立，公投独立，但是各位，公投中国袂同意，美国也袂同意。当然，咱会当讲咱袂离倒去，但是决定这个紧张。5岁过半，都是独立吗？5岁过半，咱是5岁无过半，而且就爱公投，啊5岁都摕过半，主张独立的，主张建国摕过半，那就爱去去公投。而且5岁过半，中国没有动武的借口，美国啊没有阻挡的理由，所以讲5岁过半是上重要，5岁过半嘛是上简单，17选区只要是集合所有咱即马在野力量来好好经营14选区，原以为甲巩固好，莫失去，要拍拼14选区，只要17成人要当选，咱讲过5岁过半，台湾主权自然就确保啊，总统胜选也会水到渠成。我这个意见，互大家做参考，谢谢各位大家。谢谢刘院长，谢谢。